大家好，我是康康，我和大千年现在回到了我们那个老家里边，我们那个还戴口罩，我们那个大鹏基地里边，今天呢要干一个什么事呢？要犁地。这个 A 二女司机啊，在那个上海开罐集装箱了，然后那个不知道这个犁地的水平怎么样？嗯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拖拉机啊，小拖拉机啊，这个大棚里边种的是葡萄树啊。种完之后，它这个底下还可以种蔬菜。你看那边种的蔬菜，那边种的都是白菜。种完菜之后，收完之后，然后再犁一下地，然后需要重新种其他的菜，就开这个小机器来犁地。你会开不？你会开不？我不管开，我这胃疼了一天，这开着车犁地，开着不是晃了眼东西吗？我管开，不在家开集装箱了吗？这集装箱这一层地都交给你了，交给我了啊？交给我那不是小意思吗？你我弄我大桌，我会开，不碍事吧？不碍事，你会不会？我哪知道你会不会？这里先给大千年做一下示范。前进倒退吧。哦，你看呗，看呗。咱爸姐有事，他要干其他的活。姐啊，这个李弟都找你了。对呗。好，熄火先，熄火。上吧，凯，你表演吧。这几个这大棚，这你不是看明白了吗？这是往左走是吧？这是往右走是吧？我那边走是搬这个，我那边走往搬那个。是不是打这啊？打。这还有离合吗？哎。哦，还在你那挪这儿，我呢。啊。啊。先让这听一下吧。踩离合呀，踩离合呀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干农活是一把好手啊。电瓶给灌一下。先吃饭吧，吃完饭回来再干。啊！这底，主要是底上了粪啊。这底下都是牛粪，看到没有？看我们这个用的。是牛粪。啊！你看了，看都看出来了，这底下这都是牛粪。这用的化肥都是那个。有机的。肥料都是有机的。你那个集装箱好开啊！一样。我们现在出去，就是吃完饭回来再弄这个。哎呀，我爸爸嘛。我爸爸下午看咱的帝国队员了吗？帝国队员了吗？我爸爸下午要去弄那个冷库，所以他没有时间弄那个地。他让我弄，我也弄不了，我这胃疼。嗯，你这转经了。这一溜碰，有六个是咱的，你能弄六个都行了，不用弄完。一个。弄六个啊？弄一个啊？你弄你。看咱农村咋吃饭的，就是搁店搁外边吃，没有厨房，就是走外边，也没有餐厅端着碗。嗯。哎，俺妈带着咱奶奶还没回来嘞，吃椰子去了，那个。嗯，上那拿个玻璃瓶里吃啊。哎，就这种过。